我已经是盟主了，我可以保护你的，你相信我。我们不可以在一起的。 已经过世了，你不必在冒充朱婉了。为什么不可以跟我在一起？就算我们不是姐弟，你是盟主，而我是为了温饱无所不用其极的小混混。要不是因为我长得像你姐姐，也许我们永远都不会认识吧。你走吧，我在傅家挺好的。 这里金碧辉煌的，都是我想要的东西。我不会跟你走的。那你照顾好自己。